永禄元年2月5日，松平元康，也就是后来的德川家康，受金川议员的命令进攻三河四部城，显然是要帮他建功立业。这就是德川家康的第一战。年轻的松平家少主不负众望，第一次指挥作战便身先士卒，舍生忘死，迅速地攻下了四部城，留下了勇猛的威名。最后统一日本的战国一代枭雄德川家康，以隐忍奸诈、城府极深闻名于世。而他征战一生的起点，却是以猛将的形象在乱世中站稳脚跟。到此为止，我称之为德川家康的少年时代。德川家康出生时，由其父松平广宗领导的松平家仍处于尾张的织田信秀，也就是织田信长之父，和骏河的金川议员这对老冤家之间的夹缝中生存的状态。当时松平家积贫积弱，情况是如果没有金川的支持，松平家可以直接灭族了。作为松平广宗嫡子出身的家康，小时候他还被称为足千代，在1547年年仅6岁的时候，就被作为人质献给了金川家，进一步巩固松平家与金川家的同盟关系。然而命运的齿轮转动起来，家康的随从在中途被织田信秀派的人策反，家康也被带到了织田家，不得不作为织田家的人质生活了一段时间。当然，这是织田信秀的策略，用松平广宗儿子的生命为威胁，逼迫他转投织田阵营。但松平广宗不为所动，甚至表示：“咱儿子虽然也不多，但死了再生就是了嘛。亲爹从来就只有金川家，我松平家站队金川阵营，不计一切代价。”然后仅仅2年后，松平广宗就被家臣背叛杀死，松平家陷入了极大的内乱。现在的情况是，松平家老家主的政策遗留还很强，支持者也在朝中把握话语权，但是想投向织田家的势力已经抬头，而且动作积极。更重要的是，家族继承人现在就在织田家。显然，和平发展下去的话，局势会对织田家有利。被称为金川议员的大佬东海智将的太原雪哉当机立断，决定武力干涉，直接宣布从现在开始，金川家将直接代管松平家领土。毕竟松平家的旧领地位置对于金川家的核心利益实在是太重要了，退无可退。同样，太原雪哉也对金川议员进言说，不能就此吞并了松平家，松平家的存在对金川家今后的扩张也很有价值。如此一来，把德川家康变成金川家的傀儡，就成了金川家在三河的战略目标之一。为此，金川家发动了对织田家的进攻，史称小豆板之战。具体过程可以回看织田信秀篇。结果是织田家战败，信秀的长子织田信广被金川家俘虏，双方约定用德川家康交换织田信广。1549年11月，人质交换顺利完成。8岁的家康搬到了金川家的大本营骏府城，而不是松平家的大本营冈崎城。家康的人质生活还是没有改变，只是换了个对象去说。ご主人様お帰りなさいませ。今天我们对人质一词的印象是所谓的绑架或者监禁案件中的人质，倾向于认为人质被剥夺了自由，并不断的面临死亡的威胁。大河剧女城主直虎中也有少年直虎百般不愿意去金川家做人质的经典剧情。不过在日本战国时期，像家康这种被作为加入联军证明的人质，大部分的生活条件还是相当好。毕竟人质要活着才有意义，而且信任是双方的，交出人质是对盟主的信任，优待人质则是盟主对附庸的信任。也要考虑到这些人质身份都很高，现在好吃好喝供着，只要实力对比没有发生巨大变化，将来要让他做外援也就顺理成章了。你看邻里幼儿园的小朋友们不是都跟着鸡犬升天了吗？当然，像家康这种直接家主本人亲自当人质的情况还是相当稀奇啊！疯起来我连自己都送。松平家现在是个什么情况，也就不言而喻了。这种对人质的优待自然也包括教育，不能说我给你送一个嫡长子，你还给我一个从征弟是吧？那这样我岂不是还要为了继承人的存废问题打场内战？那么家康在金川家做人质时，一般认为他的教育是由太原雪哉亲自负责的。但是呢，作为一个大名，你肯定还是总想着要独立的。只要你不在自己的地盘上生活，行动肯定是大受限制。无论你的待遇有多好，肯定都会有难以动弹的烦恼。而且家康也没有二舅治疗他的精神内耗，还是发生了几件有名的家康想要获得更多空间的事件。这些故事算了，估计也没人想看，有缘再填吧。总之，家康在金川家度过了深深令他难忘的少年时代。天文24年，家康元服，金川议员作为主君，为家康赐予了自己名字中的元字，然后又亲自以养父的身份为家康主持元服仪式，为他取名松平元信。其实日本养父养子的关系也是有不同礼仪的，金川议员和德川家康采用的是最高等级，形同亲生父子。我愿称之为
亚父啊亚父，可见当时金川议员对少年的家康有多喜爱。可惜当亚父的一般可没有什么好下场，不是被养子坑死，就是被养子坑死。元服的同时，金川议员亲自做媒，为德川家康和他的侄女，也是金川家重臣关口亲勇的女儿赖明基安排了婚事。顺带一提，这赖明基虽然是金川议员的子女，但他的母亲出自锦衣家，原本是锦衣家送来的人质，被金川议员认为是义妹，后来成了金川议员的侧室。后来又成了金川议员的义妹，被赐婚给关口亲勇。骏和武士们玩的也是够花的，这对当代人实在是难以理解，所以大部分大河剧都修改了这部分。比如最常用的是直接说赖明基的母亲是金川议员的侍女，也不是完全没有根据，江户时代采用这个说法的小说还挺多的。不过事实上，日本的武家文化中，君主把侧室赐婚给家臣，对家臣来说是极大的荣誉，这被认为是主君连枕边话都不担心让你知道的绝对信任。这就是以血洗血的战国时代，战国女性的使用方式造就了这种扭曲的道德标准。对这部分内容感兴趣的话，可以回看我之前的战国公主们的生活视频，不再赘述。总之，金川议员通过家康元服事件和这次婚姻安排，透过关口家把松平家和锦衣家都重新提上了自己近亲的位置。敏感的家臣就应该明白，这是要动员附庸们向西扩张的准备，也就是说，接下来的主要敌人将会是织田家了。但这个过程中，德川家康的地位和获得的承诺都被抬得太高了，很难不去怀疑是不是江户幕府篡改了历史。那现在面子也给够了，大饼也画了，元服娶妻找靠山这种现实的大事也解决了，该德川家康报答金川议员了吧？身为武士，如此大恩怕不是只能以命相报了。成年的家康必须为金川家出阵杀敌，哪怕目标是松平家的旧领地。不过金川议员也没有那么过分，他给德川家康安排的第一个对手是山河四部城的城主铃木日向守重臣，是的，就是明智光秀的那个日向守。铃木家与松平家算是宿敌，以前实在打不过松平家了，就找金川家抱大腿，于是松平家又打不过有金川家做后援的铃木家了，然后双双被金川家收编。最近铃木家又倒向了织田家，于是金川议员命令德川家康率领松平家进攻四部城，也就放他回到了冈崎城。事实上，在家康不在的情况下，松平家冈崎众已经作为金川家的先锋军有过多次战斗。这次金川议员让家康亲自回到冈崎指挥战斗，虽是临阵换帅，但是松平家实际上被恢复了这件事，也大大鼓舞了前方士气。家臣们提出攻打方案时，少年家康便表现出了他的狼子野心。他对家臣们说：“如果我们顺利攻下四部城，铃木家无非是退到周围盟军的城池，他们组成联军的话，我们反而会陷入困境。所以我要先占领周围的地区。”显然，他是想要借用金川家的出击许可，乘机扩大松平家的影响范围。弄不好的话，金川议员很可能再次把他软禁在郡府。家臣们纷纷反对，但德川家康并没有听从这些建议，坚持亲自率领先锋军，先向周围对铃木家友好的势力发起进攻，迅速占领了广濑城、梅平城、全部城和伊保城，然后不顾之前战斗中受到的伤，直接转头向四部城进发。猛将德川家康的形象从此深入人心，松平家的老家臣们大多是第一次见到他们年轻的新主君，个个泪流满面。他们的家信中频频的出现是清康大人回来了。松平清康他是德川家康的祖父，曾经在几年之内迅速让没落的松平家成为山河霸主，后来英年早逝。这部分内容也可以回看织田信秀篇。1558年2月5日，家康的部队包围了四部城，迅速落城。这时德川家康年仅17岁，也是他的第一战。金川议员对德川家康这次的战果非常满意，他用老父亲的口吻对家康说：“我看到了，你很努力，忍痛打出这样的战果，我很欣慰。”之后，金川议员接受了松平家扩张的事实，并且多从金川家的领地中分出300贯松平家的旧领地赏赐给家康，还把自己的佩刀送给了他。至此，家康结束了金川家人质的身份，独立出来成为金川联军中的松平家家主。从此，家康如蛟龙入海，虎入山林，再不可阻挡，最终以一代枭雄之姿结束了日本的战国时代。不过那又是后话了。现在的家康还叫松平元信，以山河猛将的形象成为战国的新兴势力。当世时也，金川议员兵3万，军骏河，织田信长兵5000，在尾张，未得见。都看到这儿了，别忘了点赞关注哦。这里是巫女花散里演绎日本历史与传奇的频道，统辖间之战已经箭在弦上，我们下期再见。